能维持在打平的状态。地巡地点吗？其实目前还没有想这么多，就是跟你说我不出你了，其实收回来也是转卖回金城，再由金城去做开发这样。这样防整600多坪的土地在高雄美术馆的周边越来越少，附近都在盖豪宅，加上房市被看好将回温，很可能要回来盖大楼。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不舍也要想下一步的出路。在这边任职11年了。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只要庆生我们就过来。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顾客打算熄灯前再来吃个几次，留下纪念。收到地震速报，慎防强烈摇晃。好，各位观众，今天晚上的地震还特别多，没错，因为刚刚呢，起码发生了第3起的有感地震了，时间就在刚刚的6点53分左右，也是在花莲地区。那么预估震度3级以上的地区呢，包括了在北部、中部以及一部分的南部这个县市，还有在东部的宜花东，我们会持续的带你来关注后续的发展。这么多的有感地震会不会造成影响？好，不过呢，这一栋大楼您看到了外面的烟这么大，到底是什么东西烧了起来呢？原来是意识模糊，甚至伴随癫痫，所幸积极治疗下有所好转。难得白沙屯妈祖回銮途经住家，希望再有妈祖保佑稳定病情。是希望他妈祖保佑他身体健康，这样我们顾的也会比较轻松，然后他也会比较轻松。在队伍中还有一位母亲，年年带着多重障碍的孩子跟随妈祖脚步，同样祈求小孩身体健康，也选择将钻教底的机会留给当地信徒，让妈祖能帮助更多的人。那妈祖当在进香，妈祖会保佑请注意安全。对，我们心满意足的。在整个进香过程中，时常可见许多推着轮椅的家庭，天下父母心，只为祈求孩子们的身体健康。白沙屯妈祖的进香与回銮行经路线不定，被信众认为是闻声救苦，妈祖将继续沿着有需要的地方前进。在地新闻林伟志、詹炳宏、赖颖与您报道。所以这里来看到，在稍早呢又发生了这个有感地震，那预估震度3级以上的呢是有台北、基隆、跟新北、桃园跟新竹等等，就发生在刚刚6点53分左右发生这个有感地震。那稍后有一些地震受到了影响的最新的速报，我们会持续的为您掌握。接着来聚焦，我们刚刚提到呢，就是白沙屯妈祖进香已经来到第4天嘛，那主播朱培姿也一起来加入我们哦，来聊到妈祖进香的这件事情。其实这4天呢，非常多的人来一起来追随妈祖，没错。不过我们回顾这4天，好像就出现了一些的画面跟一些场景，让一些信徒跟网友看的真的是直摇头，对不对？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其实妈祖这一次哦，他在这4天的过程当中呢，大家都很想要跟随着他。当然有很多的政治人物言行本来就是备受关注。画面上你可以看到的呢，就是这个云林县长张丽善呢，先前才为大家播报过这个画面。当时呢，他直接把这个站在 C 位的卤主直接移到旁边，因为他挡到他了嘛。然后当时你可以看到后面好多政治人物都站在后头。那另外下面这个呢，之后又是张丽善了，他因为烧这个书文的时候没有鞠躬敬礼，就直接随便折一折，看起来是这样子啊，然后呢就直接把它放进去烧了。好多人说这样子好像不太礼貌。没错，而且被认为不太礼貌的还有一位啊，就是民众党主席黄国昌，因为今年初黄国昌就面临了这个父亲离世嘛，那他的守丧其实是未满1年，所以很多人都觉得说这个时间未满1年不应该去追随妈祖，应该要回避以示尊重。那他自己怎么解释呢？他就说相关习俗已经做过确认了，不过他的这些解释好像不是每个人都买单哈。确实是这样，没错，因为像刚刚张丽善他也有讲，他说他都是道歉，他都说他不是故意的嘛。但是很多这个民众看在眼里，包含还有这个民俗专家台中教育大学的副教授林茂贤，他出来讲了，他说进香的政客真的是无知又无礼。他当然没有特别点名是谁啦，但他后面最后又补了一句，他说当然也不会在意人民，所以他说的到底是谁呢？格外引发联想。台中教育大学副教授林茂贤最新脸书贴文妙才。三立新闻廖以德、张玉坤、詹品宏，台中云林报道。
好，为您插播最新消息，就在刚刚稍早6点53分的时候呢，您有感觉到有地震发生了吗？确实哦，今天地震蛮频繁的，就在刚刚又在更早的时间点也有发生地震。不过刚6点53分这个地震呢是在花莲地区这里发生的有感地震啊，预估是震度3级以上的地区，我们帮大家列出来了。您看到画面上像是包含彰化还有花莲等等哦，都有感受到一些剧烈的摇晃。那后续有更多关于相关地震的消息，我们会随时为您进行插播报道。好，继续还要来看的是关于罢免的案子，现在持续在进行当中，尤其是2阶联署书呢收件进入倒数。那今天送件的桃园第1、第4还有第6 3个选区的罢团，目前这样算一算，桃园6个选区蓝委的罢免联署全数送件了。罢团宣布这罢免牛许婷的收件份数是超过了5万份，送件是4万8千份。好，牛许婷说了，希望可以跟罢团领衔人公开进行辩论。罢团志工穿上背心，那最近呢又被网红四叉猫踢爆说，那辆车其实大有来头哦，是厂商提供给徐巧芯的。那结果四叉猫爆料的当天下午，那辆车就过户了，还换了车牌。可能徐巧芯以为这样子就可以切割干净了吧？但是昨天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他质疑说，为什么同一模一样同一辆车？地震速报，请勿惊慌，慎防强烈摇晃。觉得可能对方觉得被骚扰了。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不小心从后座下车和助理地震速。这是5月3号被拍到的坐车画面，与3月底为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请注意安全。地震速报，请勿惊慌，慎防强烈摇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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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叉猫也循线9省份，修容组的，然后提供那个手持电扇的，然后提供那个面也能全雷达。今新闻综合报道。好，现在时间呢，约莫快要晚间的7点钟哦，就在这短短1个小时内呢，一连2震，在晚上的6点10分左右才发生了地震。我没有想到，在稍早，也就约莫5分钟前哦，在晚上的6点53分又发生了有感地震。详细的状况，刚连线我们记者张俊涵。好，直播各位观众，为您带来最新的地震消息。就在刚才晚间6点53分左右，花莲地区发生有感地震，预估震度3级以上。台北也可以感受到明显的剧烈摇晃，包括基隆、新北、桃园、新竹、苗栗以及台中以南一路到台南，都可以感受到这个地震的晃烈。不过其实呢，就在今天晚间6点9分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有首度的地震，当时的震央在花莲政府的东南方约34.9公里。那其实这个地震已经是今天晚上第2震了，当时的震度达4级，可以感受到明显的摇晃。那其实到了53分的时候，又再度发生有感地震，尤其台北可以感受到明显的剧烈摇晃。那根据中央气象署的最新指出，这个震度预估是在3级左右。那不过呢，持续连发生状况，也让不少人惊慌，说，其实花莲这个地区怎么会突然发现这么严重的地震？因为从晚间的6点09分一直到晚上的6点27分，根据中央气象署的资料，其实陆续都有发生规模约在2到3级的地震。那持续的地震消息，我们也会继续为您掌握。好，根据气象署呢地震测报中心最新的资料，就在稍早呢晚间的6点53分，这一起地震的规模也是蛮强的，来到了瑞士规模呢5.9的地震哦。最主要就是因为整个地震的深度都是比较浅的，预估呢只有6公里左右的一个距离，算是呢是一个极浅层地震哦。这导致呢地震一发生的时候剧烈摇晃，就出现了大家感觉到地牛翻身非常剧烈的状况。提醒大家，地震发生之后呢，其实后续都容易有余震发生，提醒观众朋友一定要
特别留意。好，持续带您来关心罢免的议题。面对蓝绿在台北市立委的罢免战，国民党在面对检调单位的调查以及罢免民进党立委吴思瑶的罢团领衔人退出之后，国民党现在眼看没有死心，持续的努力。今天罢免吴沛憶的领衔人李孝亮的母亲啊，出面发出了最新的声明，他提到了他曾经亲自到罢免站观察4天，总共只看到大约30个人左右前往连署，他就质疑说，那么多，那么比起这30个人呢，多出来的连署书到底是哪里来的呢？李妈妈也痛批说呢，目前有好几个党工遭到了羁押，蓝营应该要道歉，并且说出实情。我的任务造成2车严重毁损，同车的女乘客还趁机把 K 烟丢到草丛内，但最后还是被警方押至上铐。一名从英国回台的台侨上午开车前往苗栗苑里参加罢免团体的志工活动，把插有罢团旗帜的车辆停放在路旁，结果遭到38岁邱姓男子持球棒2度砸车。好，我们现在看到画面上呢，在6点53分左右，花莲地区又发生了有感地震。那么预估震度3级以上地区呢，也包含台北、基隆、新北、桃园、新竹、苗栗、台中、南投，还有中部地区的彰化、云林、嘉义、台南跟东半部地区宜兰、花莲、台东。稍后呢有最新消息呢，会随时带你掌握。现在呢是可以感受到已经有明显的左右摇晃了，在我们摄影棚呢头上的这个灯具呢，其实它有在左右晃动。那么这呢是不是刚刚在6点09分规模5.5地震后续的余震，又或者是这才是主震？稍后呢在晚上的7点10分，气象署地震测报中心也会呢出来做一个更详细的说明。好，也提醒了观众朋友们，现在呢也在家里的话呢，要做好一些地震的防震准备。那么有最新消息会随时的带你来掌握。好，持续的回到这一起社会新闻，这名邱姓男子呢，他持球棒2度砸车，警方呢依据机车的车牌前往男子住家逮人，而邱姓男子供称，他是因为不满大罢免挑起了对立，才会砸车泄愤。头戴安全帽男子手持球棒对着插有罢免旗帜的吉普车不断猛砸，过程中男子不发一语，骑着机车2度前来砸车，夸张行径吓坏附近民众。戴着安全帽这样来砸，砸了就跑了。吉普车被这么一砸，车窗玻璃破裂，后照镜也被砸断。事发在5号上午10点多，苗栗苑里一处马路旁，摔车主是英国台侨，回台担任罢免志工，上午把车停在路旁，步行到一旁市场协助连署，不料一时没注意，车子竟然就被砸。很惊讶，我有一点吓到，说真的，我没有想到在这种光天化日之下，这个大马路旁车子会被砸。犯嫌事后骑乘机车逃逸，本分局立即组成专案小组，火速于1个小时内将涉案38岁邱姓男子查缉到案。警方依据车牌前往住家逮捕38岁的邱姓男子。他不意外，因为问过其他车友，他就是这样。你是叫新的东西，但是他给你安装2手的东西，但就是一直要自己去催他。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现在发生有感地震，请注意安全。说好的代步车却被陈姓老板当成货车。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现在发生有感地震，请注意安全。折损费用。一般来讲，公里数会跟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现在发生有感地震，请注意安全。比较高一点点，这使用者付费的一个概念。中央气象署地震速报，现在发生有感地震，请注意安全。大约会耗损车辆现值2块钱，但若新车价格区间大，恐怕1公里就会被折损2块半到3块，需吃下更多成本。因为它毕竟不是货车，不要把它当这货车，把它载得满满的，这个对于它避震器啦。都会有影响。车辆负重跑远程，对零件和车身本身就是看不见的消耗。如需借车给别人之前，恐怕要先衡量爱车被消磨的隐形成本。华视新闻林志群、华新北报道。母亲节要到了，现在却有台南里长反映，收到跟立委陈亭妃联名的大批康乃馨。有地方人士就这样估算哦，光是近期制作康乃馨的文宣花费，粗估至少有776万元。被质疑这些钱从哪里来？那陈亭妃在脸书发文回击，是被抹黑造谣，实在相当难过，也解释送花不是为了选票，是为了爱。不过同党的立委林俊宪暗讽自己倒是没有那么雄厚的财力，而同样有意角逐台南市长的国民党立委谢龙介也加入战局，说自己能给选民的只有一颗真诚的心。
看到竞选小物送到服务处，所有人员加快动作赶工。竟然流汗声报道。好，来看到地震速报哦。如果这些地方有提到您的所在地，要注意了。我们来看到，稍早已经连续发生6震了，在6点53分左右，花莲地区又发生了有感地震，预估震地有3级以上的地区，包含台北、基隆、新北、桃园跟新竹。那另外在中部包含苗栗、台中、南投、彰化跟云林都有一些有感的影响哦。那另外在南部的地区嘉义、台南跟宜兰、花莲、台东这些地区都相当有感哦。那稍后有关地震的最新资讯，或者是气象署的最新说明，我会持续来带您滚动更新。好，另外来看到在花莲县府。先前被爆出一段录音档，前秘书长张义华在矿石税协调会当中，疑似对业者语带恐吓。36份，所以我们的团队有信心，不补件就可以顺利通过，而且全力迎向第3阶段。罢免是出自于我们希望国会回到正常的状态，我们是怀抱着对这一块土地、对这个国家台湾的爱，我们才站出来的。所以罢免是爱。历经2个多小时的清点，32236份的联署书零剔除，再次写下纪录。交出好成绩，罢团士气大增，持续朝第3阶段迈进。根据了解，以该选区选举人数约235058人，必须催出58000多张的同意票。当初叶元之的对手罗志正拿下75841票，叶元之只以2000多票险胜。如今又标出高联署率，叶元之罢免危机持续升高。今天又造谣说我都没有在立法院，其实我是国会评鉴优良立委，大家一票一票选出来的立委，我们都非常积极认真做事。他除了每天上通告、长期缺席问政之外，多次于媒体与节目上面抹黑我们，这些无凭无据的指控，是对志工们最严重、最恶劣的羞辱，不尊重民意，甚至连自己助理都不善待的民意代表，怎么能够代表几10万人选民的声音？双方隔空互呛，到底叶元之是不是优良立委？很快选民会用投票宣布答案。明日新闻连续蔡明正新北市报道。又是地牛翻身哦！今天晚上接连的2大震哦，包括了刚刚在6点09分的规模5.5地震，在花莲之后呢，就在刚刚2分钟之前6点53分又发生了有感地震。好，这是目前看到在民视14楼的新闻摄影棚灯具还在摇晃的情况哦。那么这一次的感觉呢，比之前6点09分的那波地震感觉还要更大。那么震央是不是还在花莲？各地的震度还有规模是如何？我们稍后随时提供给您最新的讯息。那么有没有相关的灾情，我们会随时的为您关注。好，持续再来看到大罢免，公民团体的这个罢免行动呢，陆陆续续送件。在南投，在中台湾的部分，南投是已经全雷打了。那么 And so we welcome change and不止经营事业有一套，巴菲特投资股票更有独到见解。1973年美股大跌，他以1060万美元买入华盛顿邮报9.7%的股份。虽然第2年仍持续大跌20%，但他坚持持有长达40年。2014年卖出时，当年的投资已变成了12亿美元。到了2008年金融危机爆发时，他投资了50亿美元在高盛身上。这项决定后来为他带来了约31亿美元的回报。这些例子印证了他的经典名言：别人贪婪的时候我恐惧，别人恐惧的时候我贪婪。而奠定巴菲特投资无往不利的基础，就是他信奉长期持有、掌握基本面分析的原则。原来巴菲特是个股票迷，自从1942年11岁时买进第1档股票以来，他就会仔细阅读各家公司财报，全面掌握财经资讯。根据一项保守估计，巴菲特在他70多年的职业生涯中，曾经阅读超过10万份财务报表。而巴菲特在致富后不忘行善，并发起缺募计划，呼吁美国其他身价超过10亿美元的富豪们承诺至少把1半财产捐给慈善机构。他也因此在2011年荣获时任总统奥巴马颁赠自由勋章。When we award it to Warren Buffett, it says we'd all like to be so humble and wise and maybe make a little money along the way.
曾经名列美国首富的巴菲特，现在进一步决定退休时要将99%的财富捐作慈善，而他本人至今仍住在家乡这间1958年以3.1万美金买进的宅地里，从未换过房子。当他要退休的消息传来，当地居民纷纷来到他的住家前拍照留念，感谢他捐赠医院为乡里服务，以及让买进波克夏股票的人都变富有。他也因此赢得奥马哈先知的美誉。在巴菲特退休之后，一代股神的传奇故事仍将持续为后人所津津乐道。公视新闻的慧敏编译。现在我们请披帅来揭晓新闻猜猜看的答案吧。好的，美国的阿尔卡特拉。我来讲，透早哦，人后头路边哦，我就替伊送肉。啊，若过到哦菜车线市，我就摆一桌仔饺加减冻。啊，毋是我的菜店哦，5口啦。啊，半暝啊吼，我甲困金啊，水价顶寒的吼，去人的田哦掠水价较便宜啦，行。庆东，我做的头路吼，你千万唔通互先生仔知呢。我知影吼，我做的唔是啥物好势头。啊，不过吼，我有按算过一阵啊，要转图啊。你要转倒一图？打三轮车。我听人讲哦，即马打三轮车袂歹转车呢。我就是无本钱啦，若无吼，我早就去整一台三轮车来搭。心思藏一边，窗外乌阴天，寒风吹来这休息。往事在为你，亲像一出戏。啥人来搬这月上边？思念亲像一张旧相片，虽然体情犹原这呢水，淡薄仔稀微，陪伴着你的笑面，是你。不止美元夯，哈日族也看准机会，看看台银日元现钞卖出价下探0.21，以10万新台币来换算，能换48万8千多日元，相较半个月前多出了逾6万日元，等于多了5张环球影城的门票。民众想换汇，央行总裁杨金龙亲上火线召开记者会。这一次呢，是很显然的，就是预期那个就是说那些评论啊，那导致呢是出口上还有就是说股市回温资金的进来，所以汇率呢就大幅的波动。那所以呢，我个人都觉得这是过度波动不好。很多民众也认为说现在是有一点过度了。对其他币别呢，他觉得就是说，现在是买的，结果呢就是说是很多呢，结果就把那个什么。就是卡住了。对于国内蚂蚁雄兵们呼朋引伴大举进场抢买便宜美元，专家有认为不用急着，这时候优先要处理他手上汇率的是，譬如说他有很大量的美元资产的人，你只是一个小散户或是什么，我觉得慢慢换啦，不用急啦，可能还有到28的机会。新台币升值刹不住，央行澄清并无干预汇率，呼吁出口商勿非理性预期抛汇。3立高雄是韩特报道。
相信此时此刻大家一定挺有感觉的。就在刚刚，突然之间地牛再度翻身，大约是在6点54分左右又出现了地震。那至于震央在哪边，深度如何呢？我们稍后会有来自气象署的最新的讯息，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不过我们回过头来关心一下现在的这个汇市问题。那当然很多的出口商大家紧张的很啊，万一这个汇率一直在往上狂飙，而且是短时间之内，那真的是 hold 不住。那对于这样的状态那么杨金龙在今天也时间来到晚间的6点55分。不过刚刚在看新闻当中，是否您在北部地区的话，也有感受到明显摇晃呢？当然，地牛翻身状况可能在各县市都有冲击。地震速报当中，那么目前看到是花莲有感地震，那么估计3级以上的震度呢，包括像我们在台北内湖区有的，新竹还有新北、桃园、新竹呢，还有看到是宜兰地区都有明显摇晃。不过实质的震度还有各地的影响程度，我们待会随时为您做插播报道，继续锁定我们的地震速报，带你掌握所有最新状况。不过回到刚刚提到的白沙屯妈祖回銮过程了，那么广达32万多名的香灯脚热情参与其中，一定是也看到了这个暖心故事。这一名欧小姐，她的背包上有一把超大的旗帜，上方写着密密麻麻所有的姓名，原来他们都是慢飞天使们，是迟缓儿的家长把心愿寄托给她，那么由她来带了大家一块来参与妈祖的行脚。那么她的儿子呢是诊断出了语言障碍，还有妈祖庇佑，在去年开始呢，就在社团内发起活动，搜集大家迟缓的名字，累积超过了1000个，就让他背着。我就是只有要求名字，因为我相信妈祖知道。红色旗帜写满密密麻麻的黑字，仔细一看全是名字。而旗子的另一面绣上祈求白沙屯妈祖保佑所有小孩平安长大。这面旗帜就插在欧小姐的背包上，她背着的是上千名家长以及小朋友的心愿。这份沉重的寄托，也成了进香路上的动力。我自己的小孩子就是那个语言迟缓，一个起心动念，希望就是说我自己的儿子可以平安健康的长大。然后，但是我又想说，我可以为其他的孩子们再做一些什么，帮孩子们写名字这样子，然后就是背着孩子的名字一起走。秀出跟儿子的合照，他的儿子是语言迟缓，在妈祖的庇佑下顺利长大。欧小姐下定决心，从去年开始就在社群上收集各个慢飞天使的姓名，徒步进香为孩子祈福。去年的时候，我写500多个，然后就是收到很多父母亲的反馈，就是说他们都很感动，就是妈祖的温暖啊，所以今年也是希望说我可以多写一些小朋友的名字。今年的名单包含去年共有1000多名，欧小姐花了整整2天才将慢飞孩子的姓名写完，旗帜手工制作，一针一线用裁缝机缝补，尺寸也比去年的更大。我希望1万就一直走，最好长大的时候就平平安安、健健康康，大家都没事这样子。妈祖都有照顾到。欧小姐一步步为孩子带回妈祖的庇佑，更发愿要累积1万多名姓名，就是希望这条路他们没办法走，她替他们走。记者刘选杨生采访报道。